Chuyện dập trong khuôn để dập đắp. Cảm ơn. 其实呢，咱来进攻点吼，伊其实伊内底是性别的定位啊。啊，伫咧当中吼，像咱讲，课点咱嘛是在这个咱咱如何要用咱家己本身日常的吼，咱只要拄着这个时阵吼，咱嘛就迄是一个要行的。毋过呢，咱嘛可以想来讲吼，进攻点来讲，环保英雄在是希望的。吼，咱个基本行，而且咱迄个五节，其实规划点落来，五上大头汤。今仔咱会做，今仔咱会一切下摆再轮回，就是我，咱你讲讲，幽默的一种就是因为我，所以呢，咱这我吼，咱来讲吼，来讲缩小自我，放大他人，安尼咱整点吼，就会。伫咱人际关系上会真正拢会较好，而且这课题实在是会较开智慧的，因为咱讲，咱一直甲你正常的分数要甲咱对付哦，咱若一直甲看，一直甲看，无形中咱上分数甲咱保护安尼哦，咱一点讲看个就是咱这人要甲咱讲，咱若听一点物要甲讲，若是袂甲来看。因为咱同时在甲咱讲，因为咱听无啥了解时阵，人家常常我知是安尼啦，就因吼，迄个在讲，迄句过去话是来，原来咱今仔日咱若讲个经济的时阵吼，迄个经济，迄个讲吼。